对，好，我们启动覆盖陷阱卡十字悬挂，太好了，捆到了，多捆，对，再盘，对对对对对，没错，就是要这样子，用力的盘，一上架，哇，盘三次，再盘一次，再盘一次，一上再盘一次，哦，碎碎碎，哇，一上盘四次，我从来没有这么凹过，再盘一次，对，再盘一次啊，随便开启一个脑飞弹，再盘一次，一上拜托盘下去，对，用力的盘下去，再盘一下下，再盘一下下。Hello， 大家好，我是萨克，是你被游戏耽误的保险业务员。欢迎回到萨克的方舟人士部黄铁行动作业项系列影片。那影片开始前呢，如果你还没有订阅萨克的频道的话，记得按下订阅，要开小铃铛，这样才不会漏掉接下来的每部影片哦。另外，如果你喜欢无氪玩游戏，想看无氪玩家怎么打更高进度 PC 游戏，还有 PVP 的话，那恳请订阅我们内文连接里面的副频道，我就放在内文连接里了。还有就是方舟国际服务过全新的活动关卡，或者是就是黄铁行动，我又有开发出一些新的玩具的话，我都会抢先登场在副频道哦。欢迎大家多多订阅并且分享。哇，第八天的日历图呢，各位是五九区废墟啊，各位。然后呢，再看看这个熟悉的 tag， 有没有看到？刀哥的防御提升200%，生命值提升128，攻击力提升88。哇，三级刀哥 tag， 哎、欸，这个就是我们旧约18最熟悉的这个 tag 啊。哇，好怀念哦，超级怀念的。OK， 那基本上呢，由于这一关没有变掉法师，所以我们就没有理由去点这个啊，干嘛点这个？因为这个就会让我们没有办法部署高台位，这样就不好玩了。所以呢，今天萨克要来提供的就是可以直接挑战任务，然后又可以就是不需要太多操作打法、哦。对，就是跟之前就是萨克有解过的全自动打那个什么挑战任务一模一样的阵容，对，非常的好玩哦。那这一次再展示给大家看。那如果你今天要打满分的这个，对，如果你是。对，就是我觉得虽然打满分真的没什么意义啊，但是如果你想要打满分合约的话，你可以把之前旧约18的那一套打法吼、哦、再搬出来，绝对没有问题哦。好啦 ，OK， 那如果你要打八分低保的话，你就这样点吧。OK， 那就直接进到我们队伍解析的部分喽。好，那以上呢是我使用的队伍，对，没错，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的银老板哦？你当然也可以带真音斩，但是我觉得真音斩要按有点麻烦，对，所以呢我带强力级伽马鞋，对吧？用鸟娘来撞人哦，呀，然后撞一下完了。痛啊，又可以侦察隐形，非常好用。那杰哥呢，也是带一号技能，因为杰哥罗带二号跟三号技能的话，就不能普攻了，对，就不能普攻了。小羊的话带点燃了，也是个无脑技能，就把它打吧。而且点燃会降低目标的法术抗性嘛。然后呢，跟小火龙的这个，对，小火龙就是降低防御力啊。OK， 那如果你爽一点的话，你可以带这个，但是这个会损血，所以建议大家是带岩爆这样就好了。OK， 那白姑姑的这个地方呢，是后面丢下来当充电器用的。对，你没有听错，当充电器用的。这一关其实用不到白姑姑补血。那后面呢，为了让我们的技能可以转得过来，所以我们带白姑姑当让她的记忆光环当我们的充电器哦。那红的话我不建议带，因为这一关我们被降低了 50% 的攻击力哦。对，除非你是金二红啦，否则打不死法师。那我们就带我们的鬼灭之刃，那我就把鬼杀队成员跟鬼灭之刃一起带。哇！以前没有大攻的时候呢，要来守那个法师蛮痛苦的，但是现在有了焰之后呢，哇，好开心哦，非常开心。好，那建议大家如果四星的话，有的话就带白雪吧，因为白雪的这个二号技能也会缓速。如果你想要再玩更高配一点的话，其实你可以带五星啦。那五星的话，我建议大家是带高爆弹头，对，这样的话会扣除刀哥的防御力，比较好集火他。那我们这一场我们就带五星。OK， 那大致上就这样子啊。对了，赛马我是带盖子化，因为这样子才可以表演出就是盖子化，再加上岩爆，再加上对点燃，还有那种出血的自然阵者、哦，直接让刀哥裸体，红刀哥那些加成通通都没有了，他就像小兵一样脆弱，嗯，超好玩的。这时候再带上衣裳，把他捆在原地，有盘住他，对，那这一关就没有问题啦。好了 ，OK， 那我们直接进到我们实战操作的部分喽。哇塞，各位！五九区废墟，有没有让给各位有种怀念的感觉？对，好像仿佛危机合约 beta 才刚刚结束而已。好啦，这一次的这个配置有点像之前打新约18的配置，就第一次危机合约 beta 打新约18的配置哦。不过我总觉得这次的日历图的那个 tag 比较怎么讲，比较残忍一点，对，比较残忍一点，因为毕竟有那个三级刀哥 tag 嘛。好，开场呢，我们一样把桃子姐放在这个地方之后呢，部署六九阳采取攻击状态，放在这个地方。之后呢，再部署我们的杰哥，对，一样采取攻击状态。这个位置要朝这边哦，不要朝前哦，因为朝这边的话呢，才可以打到更多下。
好，那接下来这个地方呢，我们不输我们的，对，不输血，不然这个地方出血的这个自然正则、哦，再加上这个被动的增伤哦，是我们击杀刀哥的关键。那黄刀哥呢？对，这烂烂下怪，不理他。黄刀哥是完全没有威胁性的。这一关我们的敌人只有一个，那就是红刀哥啊。那因为我们点了减50%攻击力的 tag， 所以效益感觉没有上，没有说是很好，但是其实已经厉害了，其实还是很厉害了。好，这边呢，我们部署银灰，对，银灰放在这个地方，对，放在这个地方，带强力级高马型银灰了，这一样有技能就开比较神。好，部署我们的白雪在这里，白雪在这关主要是做一个缓速的用途，对，缓速的用途。好，接下来这边部署赛妈，采取表侧手背的状态，可以表侧手背吗？好像不太行，还是太久没有玩游戏王了。OK， 一样强备用。好，这边呢部署大奶燕攻击状态，面对这个门口，一个人就可以守住了。之前没有大攻的玩家有福了，现在你有大奶燕了，一个人就可以守住这边的法师了，不再需要什么狙击干员放在这里。然后呢，对法师出现的时候，特种干员跳下来拦截，不用这么麻烦，一只大奶燕就可以了，一只大奶燕就搞定一切了。好，这边呢撤退掉桃子姐用不到了，之后呢部署我们的衣裳，对，在场地上覆盖一张衣裳，然后结束这一回合。好，有没有？那不用担心了，黄道哥会跟大蓝烟打架，因为大蓝烟是挡一的，很专心的在砍这只法师哦。手起刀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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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把这只法师给砍死。好，那我们战神红道哥出现了，对，战神红道哥出现了。对，红道哥呢，其实是一个，对，这三级 tag 的红道哥还是很恐怖啊。好，这边呢，避免交战，我们开始分神，就蹲下来，对，休息哦，投降哦，这样就不会被刀哥砍了。但是还是会被法师打，不过没有关系，我们会回血。那这个法师呢，我们就给他放过来吧，对，就让他放过来吧。我们银灰的这个鸟鸟会处理这只法师的，不用担心。那一样就是我们所有的陷阱卡，对，所有我们所有的主动技能，通通都是要留给红刀哥的，千万不要看到黄刀哥在你面前就是、害怕，然后就开技能了，你这样就输了。我们要就是沉住气，你知道吗？不到最后一刻，对，就是每一步都要很谨慎。OK， 啊，这边我们开始分神，对，不要跟红刀哥交战，对不起大哥，我错了。好，这边我们开启对白雪二号技能之后呢，再加上衣裳的盘人，对，盘他，对，启动覆盖陷阱卡衣裳，对，盘他十字悬挂，对，那有 2.5 倍的几率会把敌人捆住。虽然说我觉得不是很稳定，开启盖子化，早点开哦，这样子才可以让技能更快转好。那大家看一下，就是在盖子化的状态下，再加上自然正则，然后还有岩爆，再加上点燃哦，哇，那个刀哥的那个什么 tag 形同虚设啊，对，形同虚设、啊，完完全全感觉就是没有强化感觉。那你觉得输出很低，那是骗人的、哦，那是因为我们点的就是降低50%攻击力的 tag，、哦、不然的话，如果你没有点那个的话，那伤害会更恐怖一点点。好，接下来那边的那个法师哦，对，赶快把他切死之后呢，我们撤退掉大海燕，部署鬼灭之刃去卡他，不要让他踩到这个、哦，对，因为踩到的话，我们的小火龙就被他打死了，对，那我们会影响到我们这一关的输出哦，那是件很危险、很危险、很危险、很危险的事情，所以一定要把他早点卡住他。OK， 把他切死他，不要切死他，有你切死他，切死他，切爆他。切死他！快点，快点，快点！好，开个技能嘲讽他一下。哇，有回40%血量增多。好，这边呢撤退掉，对，马上撤退掉鬼灭之刃之后部署 Windows XP， 对，开始开启记忆光环，帮我们回技能。这边呢，对，这边的话我们就要看衣裳大哥的脸。那如果今天说失血的话就可以。好，我们启动覆盖陷阱卡十字悬挂，太好了，捆到了。多捆，对，再盘，对对对对对，没错，就是要这样子，用力的盘，一上加，哇，盘三次，对，再盘一次，再盘一次，一上再盘一次，哦，碎碎碎，哇，一上盘四次，我从来没有这么欧过，再盘一次，对，再盘一次啊，随便开启个脑飞弹，再盘一次，一上拜托盘下去，对，用力盘下去，再盘一下下，再盘一下下。好，这边呢，我们开启我们的。对，盘到我们这边开启盖子化，开启盖子化，让我们的那个种岩爆可以更快的输出哦，对，有更多的伤害。之后呢，等到他进来的时候嘛，对不对？我们开启我们的自然正则，好，刚刚好，哇，有没有？
全部给它 all in 下去。对，然后这是我们的十字悬挂要开好了，对，再度开启覆盖陷阱卡十字悬挂。对，哇，你不是有三级 tag 吗，刀哥？有没有？我们即使被降低了 50% 的攻击，但是因为我们有盖子化，然后再加上我们的自然正则，然后炎炮再加上点燃，扣到它就是三级 tag 有跟没有一样，这就是我们这一次低保八分的打法啦。好啦 ，OK， 以上就是59去废墟低保八分的作业打法，希望有帮助到大家，算是个比较娱乐型的队伍。那如果你不想带强力级伽马型的话，也可以带真鹰斩啊。那如果你觉得伊桑太看脸了，你没有像萨克一样刚刚就是那么欧盘五次的话，你可以带那个失血那个什么晕眩会更稳定一点点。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喽，拜拜。